我们这个兰州人吃了一辈子的牛肉面，他也没吃腻，天天吃也天天吃。我开了多少年牛肉面，我每天早上都是牛肉面，给美国政府签了乱了，而且是什么贡献都没做，他还给我免费办了一副眼镜。如果说真正的，我觉得这个医疗真是免费的，不是说而已。你来到美国，你才能知道，你才能感受到自己是个人。你给我讲讲你为什么会做拉面？这个是你们一个民族传统，还是你们那地方的人就善于做，还是？对，这个拉面呢是相传啊，也不确定。兰州人叫牛肉面。对，1915年或者是1919年的时候，名为一个马宝子的一个回族人，他以前是怎么做的？他是把面煮好了，用这个我跟你说的那个砂盆，煮好了又不是砂盆加进去以后，它可以。过去时候没有那个食用点的那个时候啊，我们家里面老家做那个面饼子，北京人也吃的嘛，他是老发面，他又发出来的时候有酸味嘛，那就怎么取呢？就用这个加点碱面，现在是点面嘛，以前没点面的时候放的砂盆嘛，就加点硼砂，砂盆灰，对，这个它拱好的那个水。加一点点进去，它去掉了那个酸味，然后馍馍会发起来，吃着香。然后后面这个马宝子他发现以后，把这个盆灰呢加到这个面条里面，可以拉得长长的。然后呢，他就把这个面条一开始在家里面煮好了，担上就来这个各大小街里面去卖摊巷。后面有一个人跟他说：“你这个面这么好吃，你应该开到那个市口里面，可以开个店。”那么他就从1919年的时候，1919的时候，他才开始开店了。那么那个时候就有了牛肉面的这种传说了。有了以后呢，就人们开始从他那里一件的学，一件的开始在学着拉，那么就有了今天的这种现拉现卖的现吃的这种效果了。那么最好吃的牛肉面呢，它也就是从那个砂盆里面做出来的。砂盆是一种植物，它把植物干了以后拿回去，用和一个石头一烧以后烧成那个是灰和疙瘩，然后把那个放在大锅里面熬到7、8个小时，然后就把那个清水渣子滤掉，把清水放下，然后每一次做面的时候加一点点，而且这个面是有一种天然的香味儿。也就是说一定要加了这个砂盆，对，才是正宗的兰州拉面，好吃的关键。好吃的牛肉面。对，然后不加这个砂盆或者什么的样的话，你面可以拉，像新疆拌面，它不加任何的话，它可以拉，不会拉的那么细，也不会拉的那么匀称。那么它这个加进去以后的，它的主要起的作用就是它能给面增加这种柔性和韧性，还有这个延长性。那么它就起到了这个作用。或者是它现在的这个我们用这个拉面机呢，它加进去它的45%或55%的成分是碘和那个盐。那么把这个加进去的话，面会更筋道。是这样的。不过在这个美国的这种面粉的话，任何一个面粉都可以，都很好。你这么会做，是专门学过，还是说你们有什么彼此秘传的一些手艺，保证这个面好吃吗？就是你们这个兰州牛肉面这个圈子，这些师傅的圈子里有没有什么竞争啊？有没有谁更棒啊？就是有兰州牛肉面它各家各有各的，每一个人，比如说是你做的你的这个配方不一样。你比如说是这牛骨头放了5个，我放6个。然后你的那个里面是花椒多一点，我的这里面是草果多一点。那么你的这个里面盐稍微重一点，我的稍微轻一点。那么你用的这个材料都和每一个的这个比例也不一样，它所选用的这个食材也是不一样的，所以说它都形成了一个各有各的这个配方，各有各的这个味道。然后就最好吃的，比如说兰州的蘑菇盐啊，它是自己开的，不给别人开加盟店。还有像这个马自炉啊，这都是自己开的。还有像这个安博尔啊，这都是品牌店。
还有东方宫啊，这些都是很牛逼的品牌店，它已经走到了这个北京、上海有110家店了。像这个甘肃有我们广河有一个高原姑娘，她已经在中国的上海、北京，我跟武汉，她有146家店，大的很的店，而且每一个店都是2-3万的营业额，牛逼得很那个。所以说她肯定是走到那里的话，她一开始也是从家乡去那里的时候，在这个街道里面卖了一块面板子，然后在街道里面就拿着卖，慢慢有了一点积蓄以后，他做了个小店，才开始有了今天的140多家店。所以说每个人的这个配方，每个人的选用的材料，每个人做的这种手法或他的营销的手段都不一样。那么有些人呢，在兰州开了几十年，开了几百年，还是一家店；有些人呢，就是善于说，我想把这个扩大一点，再给外地开，那么他就开了好多间。我们呢，就是在这个小时候，也是吃牛肉面长大的，也就是在小时候一开始的时候，牛肉面馆里面开始当服务员，收碗啊或者洗碗什么的，就在那里开始学，自己学来的。也就是说，牛肉面其实是回族饭，对，回族饭。但是兰州的这个牛肉面比较有名，因为都在那儿开店，然后水平比较高，对吧？你是在他在那里发扬的嘛？发扬的。对，然后还有一个好吃的关键，可能是兰州黄河水的原因。哦。真的是其他地方啊，同样的材料，同样的这种配方，同样的人去做不出来。就是兰州的水。对，可能是。水和空气那不一样的，真的。一方水土一方食物。对，这空气有很重要的。就像纽约的这个水做出来牛肉面好。我拿了点调料，前一段时间我们去上次我们拿了点调料去那个维尔吉尼亚，华盛顿赛季里面做了一次，我觉得反正是没有这边的好，什么原因我也不知道。你再给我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个兰州拉面，这个兰州牛肉面能够在中国各个地方都这么风行？是你们这个人的你们这些回族人就是走街串巷能传播，还是就这面就是好吃？就跟你不是这个牛肉面呢，它在中国风行的主要原因，它是快餐，便宜快餐方便简单，而且是它的口味都是大众化的大众化的。你看好多人南方人也吃那面条，北方人更爱吃呢。然后它这个价格很便宜。那么比如说一碗牛肉面在河南或者山东的时候它可能在卖5-6块、7-8块钱，那么跟兰州一样的价格。那么在南方或者南方的广州或者上海的话，它肯定卖到10几块钱。但是在一个一线大城市里面，10几块钱不是个什么事，对吧？所以说它主要的原因还是经济实惠，而且给人的感觉，你有身份的人也好，没身份的人都觉得吃起来很好吃，百吃不腻。主要的原因，我们这个兰州人吃了一辈子的牛肉面，他也没吃腻，天天吃也天天吃。我开了多少年牛肉面，我每天早上都是牛肉面。你每天也吃牛肉面？我也吃。你开了多少年牛肉面馆？我是从2002年不是12年的时候开的10几年了在中国，我在云南。在云南开牛肉面馆。云南开。在纽约有人会做这个就是地道的牛肉面吗？以你的专业标准，不怕评价同行？有，现在可能好多人，就我们现在后面走过来的有一家人，他也是开餐厅的，青海人，各做各的不一样的，反正是你开你的，他开他的，不影响的。所以你一点都不担心你的担心什么生计？不担心这个东西我们可能有一个很好的那种信仰，就是说我们相信Allah会保护我们每一个人都，比如说我们说的那个常话，就是上帝把每一个人造在这个世上都会给他一个很小活路，也就是说小到每一个牲畜他都会有一棵草吃，那么我们不会这个是烦恼。你现在有在努力学英文吗？在学。在学。那你在美国的生活的设计是什么？我是美国设计，我觉得这美国如果说是好好的发展餐饮业的话，还是很客观的。你觉得在美国开餐厅你很有信心？很不错的。因为
对于我们那个外来人来说呢，没有其他的这个社会技能，对吧？那只能靠这些了。再一个，我们有开餐厅的这种经验，那么也有这么一点点技术，那么我们可以把这个做得很好，做得，如果说是，就最近的这些实践证明啊，他人都会喜欢，那么就够了。你有信心在这儿开最正宗的拉面馆吗？对啊，我们这现在做的已经很不错了，好多人都好评连连，都是回头客啊。原料上呢，就是在这儿能找到所有你需要的原料吗？牛肉面的调料我们还是采取的就是国内的，因为国内的中国的调料是比较全的。世界上来说，中国的调料是最全的。因为你看美国人他好多吃牛排以后，他不给你放盐的。不要说放调料，连那个盐都不放。所以说，外国人喜欢中国中餐的主要原因还是咱们烹饪的时候把调料味道都加进去了，它就是更鲜美一点。然后再一个，这个中餐它主要是靠这个调料嘛，对吧？所以说我们这个牛肉面的调料还是采用的是国内的。你那个汤我试过，确实很好。怎么能做到那么鲜美？你也不加味精，也不加什么东西的，窍门在哪儿？它主要的就是鲜，就是新鲜的牛骨头，新鲜的原材料，好的新鲜的原材料，才能做出新鲜的好吃的美味。如果说是你这原材料不行，你的这个原材料是腐蚀的，或者是时间久的这种，你就怎么都做不好，你给谁都做不好。我觉得是美国的这个牛肉也好，美国的蔬菜也好，美国的这些所有的这些东西，它都是我觉得是很好的，吃到的很健康的。所以说美国的牛肉你看也不贵，便宜。是你本身性格这么乐观，还是你们东乡人都这么乐观？反正大部分人都很乐观的，因为我们的信仰的原因，可能是我们对这个世上的这个生活不是那么计较的，得失不会太在意的。我们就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命中注定的，阿拉会安排好的，没有就没有了呗。像这个易中天教授说过的那句话，信仰是什么呢？信仰是能说明你的来龙去脉，你是从哪里来的，你将要回到哪里去的，你来的目的是什么？这三样东西如果说是解释不清楚的，它不叫信仰，它只能算为信念。我们这个信仰伊斯兰教信仰是，我觉得是给我们的生活啊或者什么都带来了很大的益处。那你在国内的亲戚啊、同乡啊什么的，他们如果知道你是以这样的方式来了美国走线了，他们会怎么想？他们会怎么评价？那我不在乎他们怎么评价我，我只要自己过好我的生活就行了。他们以前都是我一直在国外嘛，他们都不看好我，觉得说我会冒险了嘛。我现在问你，你为什么要走线？我觉得是从我们伊斯兰教的角度，我了解到的，我知道的，伊斯兰教要求的是民主、公平、自由。那么我们生活的这个世界里面没有感受到过这些东西，而且我从外面出来以后，我听说美国是自由民主的灯塔。那么我也有一个朋友正好在美国，他说美国有多好多好的。那么他让我说，你来到美国，你才能知道，你才能感受到自己是个人。那我也想感受一下。那么有这各方面的机会，或者是迫不得已了，我就选择了这条路了。那您现在到了美国，你感受到了你当时的期待吗？我觉得美国我已经感受到它的这种伟大了。为什么这么说呢？我考驾照的时候，我的眼睛好稍微一点近视，然后去考完笔试以后，他验我的眼睛的时候我看不见，他让我去拍眼镜的时候，他告诉我，那个就考驾照那里的那个人告诉我，他说你拿着你的医疗白卡去办，可能是有一副免费的眼镜。我拿着医疗卡去办了一副免费的价值为$180的一副眼镜。那么我觉得是太高兴了。为什么呢？我们刚来到美国1-2个月，对吧？跟美国
政府签了乱了，而且是什么贡献都没做，他还给我免费办了一副眼镜。如果说真正的，我觉得这个医疗真是免费的，不是说而已。那么我真正的有头疼感冒发烧的话，也会享受这个免费医疗的。那么这种我觉得是美国只能做到，其他国家是很做不到的。我们这是非法移民，就你说的是吧？什么都没有啊，我们给美国政府1毛钱都还没上税啊，我们刚来啊，我们都能有这种待遇，这不得了。现在也有争论哈，就是说这么多非法移民是不会成为美国的负担？你担心你会觉得自己成为负担吗？如果别人觉得你是负担，你怎么想？我不会成为负担，我为什么会成为负担？我自己劳动，我自己打工干什么？我挣钱，我将来也会给美国上税呢，我也成为纳税人呢，我担心什么呀？我对自己有信心，我美国的这个体制是这样的，我担心什么？我又不啃老，我又不吃政府的这个福利，我又更不会去上街讨要啊。我觉得我很体面的，我有尊严的，或者你每个人不都是这样的吗？你比如说美国总统，你也是当总统，你也工作的挣钱，你也吃饭啊。我也是做我的工作挣钱吃饭的，我不冲突啊，对吧？对，所以您感受到的是，你刚开始还没有做任何贡献，你就得到了他的这种福利和救助。你觉得他说是平等，他说是就是给你尊严，是真的给你。对，真的给得到了。我当时年金拿到时候，我给国内的朋友我看到说，哎呀，万恶的资本主义太让人恶心了。我说，哎，说给你就给你了。我说，你相信吗？我说。然后你们肯定不会相信，但是我说我已经拿了。但等你稳定下来了，有能力的话，你也愿意上税，你也愿意为这个肯定会上的，我会上如实的会上税的。这是肯定的。在美国嘛，你比如说你在他的体制里面，你上的税，也就是给自己以后养老的嘛，对吧？那有什么呀？也就是给自己里面存一点，没什么这个，对吧？如果真正的是。社会扶持我成为一个有钱人了，那么我也愿意拿出来一部分。为什么呢？那是大家扶持我的，是不是？不是我个人的嘛？我有什么能耐呀？是吧？我们每一个人的成功不是偶然的，是好多人把你堆起来的嘛。那你一个人你能走上山顶吗？你能登上金字塔吗？登不上去吗？谢谢您，祝您一切顺利。谢谢。也是。祝贺你这个拉面馆。生意好，我们会做得越来越好，会把美味带给每一个在美国的渴望得到这个好吃的人。